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峰，然后在我旁边的是古力帕。Hello， the show come on baby 啊！然后可能就是听不到古力帕的声音，应该。哦，为什么你要这么对待我？不要这样，不要弄，不要弄。然后今天我们要拍的是100人订阅的绝对零度第2集，不要给我乱弄。然后你们可能听不到他的声音，真的。哇！不要在我耳边大叫，很恶心耶。你是大声什么啊？是不是啊？要这样对不对？哦。我能想象你每次在上 RC 的时候骂人的表情。我又不是那表情。又不是那样。温暖的发，他自己写的没？谁要女人？哦，落叶，伊尔先生来了哟！我才不要理他嘞！他谁呀？他谁呀？他当他是谁呀？哦，哪个地方？我丽露露，小松姐姐要去哪？丽露也要，丽露啊，乖乖待在家，要听。丽露母呀！我闭着看，我看这么美。丽氏姐姐，好，我就叫你露露，露露，露露，你这没头像的笨蛋，你怎么弄错啊，笨猫，蹭，哇，你这没头像的啊，不要跟我说哇不，太快了，啊，管家，啊，管家不让我说话，归然，有任何吩咐吗？没吩咐啦，小女还没事。预计人哦，我有带伞，还要准备一些点心和茶吗？我们选的地方都去玩，你们都不用去了。大家要回去多久？应该应该要好几天吧。好几周。真的假的？这样。他会到一个神秘的血嘞。被一个男露人。露最爱的小马，露露。被一个男人。我要弹一首钢琴，走。30687呀，30687呀，30687。没关系，反正他们听不到你声音。上。我发现亮亮的东西。有人。他被男生抄。当然要拿啊！哦，乘以5哎。哇，好的，我要回来了。好像有人先，好吧，我们一定要去见那个什么伊尔先生。那个谁，那个伊泽，你好，伊泽。哇，伊泽长得有头像哎，伊泽有头像哎。罗曼蒂克的风格才没那回事，不要用猥亵的眼神。我真的要戳你的眼睛了。不能看，我好好考虑一下。有个这段保险不是有个现成的吗？你这是乱讲什么？别说傻话，我才不是那个魔物战斗的科。我身为一位英俊的猥亵男子，动刀动枪的事我才不干。没办法，毕竟连你都拜托了，要是准备好。千草先生，今晚入了封信在书房里，需要送来吗？父亲，不用了，我去看看吧。咬一场怪，对不对？这种事情到了书房就是一个很可怕的地方。有看过我猫滚的人应该都知道，书房是个可怕的地方。不要弄啦！没办法，我电脑就是这么干啊！好恐惧啊！里面有一个人啊，好恐怖啊！宗教的书。法律跟政治，原来书房很多东西哦。信仰，罗伯帕森是谁啊？一位很猥亵的人。有宝箱哇，钻石宝箱哦，钻石宝箱。
啊，什么郭美江？没加大小。这里有一部发，反正听不到。青草村的外出人有什么要转头吗？那就是那个保险套在哪？不要乱讲啊！什么保险套在哪？密密麻麻的书册。哇，我变爸爸了。老师对。羊毛吃。哇，大人的用语无法理解。而且所以给我的。啊！爸爸离家出走了，这是什么啊？蜜，好幼稚。哦，小气鬼。好，我们就来看看爸爸给我们的书，哪一个道具哦？好像是哦。啊，不能看，哪有这样子的？哎，我是我自己，为什么不能看？落叶。现在呢，我都抽烟了，抽烟。就是大家就是为主人准备的野蓝车。女孩，麻烦你照顾了，谢谢。我知道，马上露露，不要跟我走，拜拜。大小姐，请慢走，你们也是，拜拜。我说，算了，没事。哇，他家好像很大样子。樱花哎，这什么东西？玻璃吗？哎呀，我们家有一体。你看你们这些女仆在干嘛啊？没礼貌的。哇，红宝石。红宝石。我都没有找到那边。送啊，我眼睛好利呀。真的假的？我玩冲刺神，只要作者给我们的箱子，我们就要一律把它拆掉，全部拿去做基金啊！哇，有亮亮的东西，我看到了，黄色药草哎。黄色药草是什么？你有拿到吗？我在那个花园拿到了。他家好大哦，不得不说，他家好大哦。认为呢？谁啊？哇，亮亮的东西，忘忧之花。都是羊。看来他家养了很多的羊。伊尔先生、大小姐这年纪经历了不少的风雨，别看他这样，其实他内心远比一般人还园丁。园丁有资格吗？哎，有 H7N9，女主角不要碰他们。Nice， 不要看呐，会吵到。不行呐！伊尔先生，下定决心了吗？可不许反悔哦！出发！干嘛了？上路吧！你是怎样？是怎样？是被揍还是怎样？为什么会这样？蹦！我肚子好饿。那你去买，等我拍完。哇，这是什么啊？飞行船在头上传来传去的。喂，我们可不是来教我的。什么？例如也要去？算了，这样热闹些。目标是耶尔塔家的沉睡森林，出发。世界地图。苍蓝大陆。哇，那也不是之前那个。哇哦，好棒棒哦！会不会遇到怪啊？是，以后就遇到呢。
野菜来装什么？现在还不是用餐时间。当然啦，进入森林吧。真的假的？后面会卡关的。耶尔塔家的沉睡森林。看了一下消息。你当这样子，可恶啊！你们有什么要你做决定？我们当然是往前走啊。留下来，留下来的话也无所谓。这反差也太大了。沉睡森林的地图，哦，好赞！前方道路王都欧尔菲洛环境管理员，小小红色药草。哦，你可以先存档。等一下啊。开始。我可以放存档那个，你跟我一样覆盖。我一定要覆盖。你去打那场子看看。武艺沉睡的，不要，不想亲眼看看精灵到底是什么样。这一定是不好的什么东西。我们要走回去，然后辱骂他，然后再打开那个箱子。这是什么？哇，史莱姆，这什么东西？魔物，小心一点！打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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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打架！哦，好帅，飞机好帅 ，RPG 哦，来，什么东西？哇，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哦，什么东西？哦，我现在完全搞不清楚啊，什么东西？挂，好恐惧啊！重要说明书可以浏览的追加。行动时完命的。魔法开启时间停止。哦，shift。吼。恢复手段。看起来就很强的样子，好强，干得漂亮，但别太逞强。对了，有什么力？你有电话吗？我们存个档好了。好，我们冲啊！哦，看起来就那叫什么吗？点腥味，哦，没问。好，那我们先结束这集的实况。那如果喜欢我的片，可以点个订阅或者是喜欢。那如有问题可以在影片下方评论。那我们下集再会啦，拜拜。